大家好，今天带大家了解我们的自检碳商流程。首先，技术人员会仔细检查每一根钢梁，确保没有质量问题。然后，他们会使用专业的仪器进行碳商检测，不放过任何一个细节。最后，他们还会对检测结果进行复核，保证产品质量万无一失。我们始终坚持质量第一的原则，严格把控每一个环节，只为给您提供最优质的产品和服务。想了解更多，赶紧关注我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